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科技艺术概论第二组，欢迎大家来到未来机械生物特展。一进到展区可以看到主视觉以及展场说明，主视觉同时也是我们的拍照区。左边的话是我们展区以及大厅的展场配置图，那点击超链接可以进入展场。展场的部分有分为鱼类、两栖动物类、鸟类、昆虫类、爬行动物类以及哺乳动物类。一样点击超链接回到大厅，可以进入到我们的知识问答区。以上是我们的展区介绍，谢谢大家。